新奢华的体验，窗外就是台北101，67坪总统套房，一般人想住也住不起。信义商圈的五星饭店以总统套房当噱头，搭配政府刺激旅游措施，再推国人住房优惠，主打住好吃好，消费还能抽顶级住房，还有名车免费开一年。我们希望借由在暑假期间举办这样子的餐饮抽奖活动，来吸引民众来我们饭店用餐和住宿，运用餐饮的销售来带动住宿。加码优惠的还包括中山北路上的老牌五星饭店，搭配自家牛排馆，提高住房率。预定平日入住的旅客还能获得限量超跑原厂玩具车。大直饭店则推拿纸本三倍券消费，免费升等房型，再送日本百年玩具组供亲子市场。我们为了这次的搭政府的振兴券，搭我们米其林推荐的川菜厅来包客房，那享受就是行政尊荣客房升等的优惠。要有策展的概念，就是你要去思考说我们定时要有不同的创意，不同的企划。那所以同样是一个地点，或者是同样是一个景点，可是它一年四季来，或者是它在不同的节庆来，会有不同的风貌。国旅大爆发，台北市五星级饭店住房率却只有20%左右，各家业者趁着餐饮人气营收回流，专案一波接一波冲高住房率，不让七八月变成史上最淡暑假。三立新闻综合报道。